释德建是少林寺的一名武僧，他住在少室山南山的三皇寨。十几年来，他与山石树木、野鸟花草为伴，过着恬淡寂寞的隐居生活。每天清晨，他都会习惯性的早早起床，疏松一下筋骨。在山上，德建有几名俗家的徒弟，几个徒弟与德建在一起朝夕相处已近十年之久了。好，他这个手是这样。对方这个拳出来以后呢，你用手从里边往外拍，啊，你看这个我下来就这样的，嗯，出一个，啊，这叫挑，啊，以腿撞身，啊，可以顶他这腿，可以翻，可以挂他这个腿，可以扩他这个腿，这个少林拳主要是以搏击为主，关键就练手眼身法步，再出拳。这样的话，就是抓对方的穴道，啊，抓对方的穴道，风池穴，啊，这一摁到对方这地方，对方头一晕。这一天，少林寺里来人传过话来，说有一位在美国开武馆的美国人，怀疑中国是否还有真正的功夫，想到中国的少林寺来见识一下，他希望德建能跟他见一面，过几招。德建答应了。少林寺，闻名世界的禅宗祖庭和武学圣地。1981年，一位香港导演拍摄了一部叫《少林寺》的电影，掀起了几乎一代年轻人对武术的狂热追求。德建就是那个时候来到少林寺的。德建今年40岁，习武是在1976年，1982年来到少林寺，1990年皈依佛门。You want me to show some movement? Yes.Just with that same stuff? Sure, the master will show some movements to us. Okay. So we just do this, right? My back movement. What else? What else should I show?他这就是练那个国际也算擒拿，他不管用什么方式，脚底那根，脚底那根上下不一致，上不接下不连，因为手脚齐到是为真。他这个手出来了，身上没有动，而且练拳最忌眼神，他这个眼神没有随拳走，就是说低着头闭着眼睛在练，眼睛没闭，但是这个拳往这边打的时候，他眼睛在往下看。眼神不随身走，他没跟人打了。I've always been taught to watch the whole body, rather than watching the hand, because then you don't see as much. 你让你弟弟站起来，我跟他说。来，对吧？今天，你看这手出手。Yeah, 这手这得出手。你看这地方，这个地方看不见。Yes, 手掌，就是这样。The I need to do more of. 这个上面手，上面他徒手打我，你打我。
我手抓住以后吧，这手什么本事？啊，这手是这样。OK。Oh, yeah. OK。他说。So I go here. 他说他去一下。Let me try once. OK。他打你打他。我打他。你打他，他要做一下那个，你先。OK。So I go here. 能，咱们大学里。那。Yeah. Outside. No. Outside. Oh. 要不，那。哎 ，OK。Here. 哎，那个。Oh, OK。回来。OK， 来了，好，我在这里啊。The man will be killed. 我是在跟他流行于形式的虚比，慢慢虚比。那真正要是碰的话，他就可以到那边去。那好了 ，OK。Oh, I got a lot. Let me talk. Thank you. Very good teacher. This is incredible.少林寺是繁华的家，三皇寨是清静的家。一到这三皇寨，就感觉到，回到家里一样。这三皇寨呢是一个清静的归宿，那少林寺是繁华闹市的归宿。这两个境界都需要调整。
三皇寨的清晨，空气中有些凉意，德健还是早早起床练拳，然后再配置山里采来的中草药。大山里周而复始的学习和生活令人寂寞，而这样的日子德健已经重复了十几年。时间转眼到了冬天，少林寺里的花已经谢了，游人的足迹渐渐稀少，寺里边也就清静了许多，更多了一点禅宗祖庭的味道。这是在少林寺里做生意的人们最不喜欢的季节。半个月以来，德健一直住在寺里，主要是由于这段时间他与外界的接触多了起来。香港的佛教界人士也来人找到德健，希望他去那边管理寺院。以前他曾经谢绝了日本人的邀请，而这次他有点犹豫。许多年以来，他一直在山中苦修，过着清贫拮据的生活。然而，如果他去香港，就能改变这一切。他面临着从未有过的选择。
今天德建要到少室山的深处几十里地之外的师父张庆鹤家。张庆鹤颇通少林功夫，他钟爱德建的为人，把自己平生所学传给了德建。十几年过去了，如今师父已经老了，一直住在一个落后的小村子里，过着清贫的生活。德建有空就翻山越岭去看看老人家，去香港的事情也要去征求师父的意见。在20年前，一名叫丁洪本的少年人从东北来到少林寺求学，后来落发为僧，法名释德建。那时德建曾经在这里住过一段时间，他一边帮助这里的武师干农活，一边学习武艺。这里的乡亲们还记得当年的那个小和尚。哎，吃饭在这儿。哈哈，在那吃饭是吧？啊，吃饭不？啊，好好。过来，洋洋，过来吧。这就是89年我住的地方，在那住了1年多。中间这一点小的地方，就在这小的地方练功。啊，那边放着农具。来看呢，原来他练功，他学功不容易啊。咱们学，你会教，吃吃在下面那里那成全。不，他刚才在下边吃。跟啥吃？在下边，我到那个上边，那个到那个南方那儿，到那儿去。南方不该教。他刚才会不会了？你怎么回家都下去？你都会有都磨擦都怎么擦都下去？走上一会儿就。可以擦又擦没用了。一会儿下去。怎么走了门干不回家？不是，我到上面一会儿专门下来，我还得过来看我奶啊。一会儿专门下，专门下。哎，我奶不在家。我想你老急哦。我奶在家吗？该叫呀。不急，我到那看料子下来。好，先上桌了啊，不说。下上哪里啥去？喂，喂，媳妇儿。吃到饭了？端着了。端着呀，端着好啊。嗯。哎呀，吃了没有？没有吃。哎。啊。要串不？都吃，一看龙眼树。都认识啊。看龙眼树，不会叫上名来。嗯。那不该谁来吧？啊，还在呢。还在呢。还跟沙皇在不跟呢？也在。还跟呢？啊，两边住。住。两个人住，怪新鲜啊！怪新鲜嘛！两个人住，你吃饭没事？哎，你吃饭吧，我到上边去。行，那你去吧。我到上边看。行，看。今天过来，还有一个事儿，还得跟您。商量了，通常由于香港有些佛教界和这个，他们对这个少林寺这个文化啊，还对少林寺这个弟子啊，比较崇拜。但是经过上个月呢，就跟我说，想邀请我过去到香港呢，有个寺院。啊，他当时跟我说这个情况呢，我没有答应他。所以回来我也就没有跟您讲这事儿。可最近呢，他这个特别强烈，他又来了一次，又不断地往打电话，说是在香港佛教协会，这强烈的要求啊，是邀请我过去做他那个青山古寺的名誉住持，就是兼任他的住持。他的意思叫长期在那居住，做永久的住持。我那这个不行。因为我是少林弟子，我家是在少林寺。说你要出去到那去弘扬佛法，这个事情是善事，我也愿意说。说这个事情呢，我就先答应了，待会还得下来，再征求您的意见看看。是吧？啊？嗯。哎，可以去，
可以。等等，我想您不会同意，不想放我走，但这不是去了不回来，这是。去哪哪的，人家活着。我不脱离少林寺，就是到那儿去帮助他们修建，再加上传播少林的文化。我今儿跟你公开说句话，你这次来看我，我是奉他的，我可不是中风的，不是的一般的感冒。一台我听到这个台声，这是这个不轻啊，不轻。这一次也是能力，那是征兆呀，征兆呀。哎，这个他你要不挣着就算了。身上三宝，圆周吉祥也吉祥，昼夜如是很吉祥，一切是庄吉祥者。三宝来伸手，这上三宝圆周吉祥也吉祥，昼夜如是恒吉祥，一切是上师来摄受，这上三宝圆中吉祥也吉祥，昼夜如是恒吉祥，道场圆满吉祥。嵩山包括少室山和太室山，少林寺坐落在少室山三十六峰之一的五乳峰脚下，闻名的达摩洞就在五乳峰上。每当德建遇到难题或者想不通的事情，都会到这里待上一会儿。他觉得做人需要传说中达摩面壁九年的那种精神。
就在这一天，德健决定今年过年要回到已经阔别五年之久的东北老家，看一看九十高龄重病在身的老父亲，去香港的事情暂时放一放。刘德健告假回家去看望父母。就是这个少林寺这个庄公啊，在我们这个少林正宗这个弟子来说是非常注重。他跟盖房子一样，首先要打基础。这个庄公不练好，就不能练拳，啊，这个就不能练那个套路。庄公练好以后，才能练套路。这个站桩以前，首先要把这个呼吸得调顺。这个呼吸呢，不是用鼻子吸出的。它是随着丹田的自然的这个起伏啊，自然起伏，它是这样练。它这个马步重拳，是不是用胳膊里起？所以我们这样练呢，那就要周身用劲儿啊，脚用劲儿，胯、肩、肘、腕啊，吸也静，气也顺。你看，这就自然啊，这样啊，哎，这个。那你俩先回去吧啊，春节不要荒废功夫啊，该学的东西该复习的都要做一做，其他的我就不说了啊，你们自己回去完了自己体悟吧啊，那就让你回去吧啊，好，下山啊，好好练功啊。这边还过不去呢，我门还找不着了，那从那边过去。
哎，对哈。你拿壶，我帮你拎。啊。好忘了。啊。哎呀，好了，我走，我走。就我，就我，我还没等你买菜。哎，就我来。不是搁哪里就？不怕人。谁叫我？咱俩是啥亲戚？不笑，不笑。什么给你弄的？做生意。这没事。嗯，最近的生意怎么样？嗯嗯，生意还可以吧？哪也不让他去呀，不行了，就上不来气儿。嗯，这才打几天，打这里过去两天。不是啊。啊，爸，那就睡觉了吧？睡觉。嗯。岁数太大了。那兄弟。哎呀，他没意思，他就上不来气儿。好伺候没过去，伺候的好啊，没事儿，我伺候他呀。现在好了，打几针，我脑子就好，就好点了。嗯、要就不像样儿的吃。嗯嗯。哎呀，去年冷的可了不得了。俺瞅着要回来了，你再睡觉去。我说完了，睡着了。别想那么多。睡着了更好，你过去。你说睡着更好是吗？他就是输酒了，犯病，就是病。他不这样，满一岁数呢，还睡觉挺好。没事，还能长寿啊，长寿。你还得按照一百那个，按照一百岁那个目标。哪呢？照一百岁活呀。他们算卦说的。算卦说。就是，嗯，嗯，这不上了，嗯，谁能活这么大岁数？很少。你活一百岁，活一百岁呢？我在外边呢，我也高兴，我不回来我也高兴。这还不高兴？嗯、这就不得了了。这九十岁老头都没有了，那些个老人都没了，嗯、没有了。没有。这头发也没有怎么黑，没有多少，还有不少黑的。嗯，就这个少点儿。那黑的嘛，有一半啊。这别人还不去。嗯。哎呀，活过来，我这还行，挺高兴。这家庭，这钱都拿回来，还背不行不。不罢了，没事儿，没事儿，嗯，没事儿，我看没事儿，没事儿，不要紧的，我还能上街，嗯，要不上街去不了了。哎，怪，这街没有啥旅游地方，在屋里待不住，啊，但是闷的没法的，这上街吧，上街也没哪去，大桥了，火车站了，啊，上街。坐车呀，坐车，花三十二十的得。嗯，哎呀，嗯，我也算不得了。像我这个，乐吃啥有啥，花钱不去呀，嗯。这老头的也少。嗯。嗯。嗯，挺好啊。一般我这病也就算好了吧，好了呢，我这不敢忙我整着就转，就上转，嗯，这船就没证了。听说你要回来了，
我十一年头发长了，换上衣裳，完了就穿。上炕，上炕躺，差点下来。过年了，东北过年要扭秧歌、放鞭炮、吃饺子，老百姓几乎把所有好吃的好穿的都用在过年上，家家户户喜气洋洋。开饭了，德建和父亲一起吃素，亲人们在另一个房间欢聚一堂。啊，年比我们吃的多，你就得带。一年三十儿。来，我这啥意思？凑齐不有没干一杯的？02年，2002年。好了，开长一岁了。新的一天又开始了，这是。那这一年又过去了。哎，骂他都没骂过仗，没打过仗。这一辈子，一辈子要不学武术了，学武术就这一招，他不会武术打我，就得怼，要不就打，就这一招。这过去这下子，可怼招，一下就行，就这一招就行，不用不用多了，不会武术就行。这一年过年，德建家里的亲人们特意买了很多的爆竹，超过了以往任何一年。正月里，中国北方有探亲访友的习俗，
德健要去探望一位少年时期的武术启蒙老师。这个武这个关键在心这儿。啊，接老院还怎么走啊？在这儿走吗？能不能过去啊？那这道我看要封死。几番打听，才听说这位老师住进了敬老院。当年，在德健去少林寺之前，曾经跟这位老师学习了三年武艺。后来，这位老师看到德健对武术的热爱，建议他去少林寺继续学习。德健就是这样离开家乡的。问过他，问他有没有过这个？哦，走这条，还走这条。就是问我有没有兴趣。敬老院是不是搁这走啊？对，好。我这样，我来找一个老年人。有个官司的。啊，就是退休的吧。啊，有没有这人啊？这人没了，多少人啊？去的吗？以前在这儿呢。以前在这儿。那个关师傅呢？他是我的学武的启蒙老师。在十多年前，他那个，他是我启蒙老师。就因为中间有段断联系了，这几年。他是专门回来更新的，来看看我这个官司。是更新的，他去年没的。哦，去年没有了。前年没的。前年。哦。那老头挺好啊。他当过兵吧？对，当过兵的那个抗美援朝立过功。没了。没了。那这个。这很遗憾呐，我这没有见到老人家。他亲属，我不信。没了。这次回来，我说一定得回来看看他老人家。那头八十，接近八十左右。我在十五六年前，他那时候他对我有三年的培育之恩呐。啊，因为当时的武德也很好，功夫也非常高。很受人尊敬啊。一个老人，一个长者。年已经快过完了，德健也要离开了。临走之前，德健为父母打了一套拳。爹，练拳，表演的哈，练拳。练完了。
那炕上，笑的那块儿。啊？少林功夫时间短了不行啊，一发声，啊，咕咚一下一阵脚。晚上我十二点多的火车，我那边得回去，那边回去马上得出去有事儿。上班12点的车要回去了，要回去了。谁呀？你跟后门说。啊，嘱咐嘱咐红本儿，别上外国，给那个日本呢。嗯，今儿就走了，今晚哪儿就回去吗？哎，你嘱咐嘱咐他，今晚上别让他去。嗯，你说嗯，说呀，听不着，俺上了字，嗯，这劲儿八稳了。你还是上了字。行，瘦壮，教日本武术啊，不教他，教他他倒过来，倒过来再打你呀、啊，你瞅他这个，给8000块一个月也不去，给10000块也不去，多办点好事儿，嗯，这个有一定。老百姓有困难，不就是那样儿帮着他，给他办照张点儿，多尽点义务。嗯，嗯。那我就在那儿待着了。那就跟那待着呗。他不杀你呀？哪都不去了，就在那儿，在少林寺待一辈子啊。那行不行？行。就跟那待着。嗯，就在那儿练，就在少林寺练。就在那儿练。嗯。店多好，搁那儿，哪也别走，跌下。我在你看，在少林寺呢，就是一直在是为人家看病。哎，我自己父母有病，我自己回来也不容易。实际上，我回来的路费啊，都不够。他就是这样想哈、啊，他说这个可能也见不到。啊，我这一回来他不高兴吗？知道我在外面做什么，这回在外面一直在学，在这个在研究这个医学，一直在继承少林寺这种医学，少林寺武术。因为我是佛教徒啊，我是少林弟子，我做那些事情他都知道。其实我父亲都很知手啊，他很高兴啊，他都很高兴。这天傍晚，落日格外的红。德建给父母留下了5000块钱，那是他几年的积蓄。深夜时分，就好像过去那个满怀梦想的少年人一样，德建又一次离开了自己的家乡。